后疫情时代，为吸引游客走进原乡部落旅游，宜兰县政府辅导推出野趣大同，集结大同乡五个部落十条游程，其中包含了韩溪部落浪漫山旅及野影猎人山间野炊，以及今年以轮皮部落为主的红土部落小旅行及九寮溪一日猎人体验等等，欢迎民众前来部落体验及品尝传统原住民风味美食。这一次的行程就是针对于我们韩溪村吊桥以及我们原始的山林跟大圆段的这个生态旅游导览中心，然后再过来就是我们的泰雅美食这样。因为我们韩溪之前它叫我们常常会下雨，所以我们就会跟它简称说石打基斯，因为那个石打基斯就是雨都的意思，所以我们韩溪现在目前就叫做石打基斯石打基斯部落。我们伦皮部落呢就位于在台七线上，所以呢在交通的部分的话是非常的便利。那这一次的野趣大同呢，重点在我们伦皮，主要我们要把九寮溪瀑布呢这个自然的步道推给大家。宜兰县长林之妙表示，后疫情旅游适合走入部落山岭体验自然生态之美，借由山径体验与产业活动，让旅人放缓脚步，品尝原味美食，带动观光。依然呢，我们的原县政府总共辅导了这个三年，这三年当中呢，我们结合了五个部落，十个观光景点，所以呢，对于这个我们的原住民的这个山上呢，非常非常的漂亮，而且很自然我们呢，对于我们的这些观光旅游结合了这个旅宿业者、民宿业者、旅游业者希望呢带动观光，带动了繁荣。宜兰县府表示，会积极与中央部会合作，引进民间地方创生能量，持续推动原住民地区观光，媒合更多旅行平台推广，在疫情新生活的时代，打造出高品质的部落旅游品牌，让野趣大同广大行销，建立市场知名度。原视新闻，噶瓦宜兰市采访报道。